请咱三个来祈祷。亲爱的主，天父上帝，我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予阮兄弟大家聚集伫圣殿，做伙来敬拜主，听谈主你的话，唱歌娱乐你的荣耀，也领受着主你满满的祝福。主啊，万人虽然无完全，但是你怜悯阮，赦免阮，搁予阮济济稳定，我会更加谦卑来向前。感谢上帝，现在台湾的疫情有好的控制，但是全世界也还有很多新的案例来产生。主啊，我们人是软弱的，无办法靠自己来改变这个世界。虽然台湾普遍有风的工都做了不错，但是世界也还有很多人只为着自己来想，无挂嘴烟，四界拍拍走。愿主天父上帝保守台湾这块土地，无予别个所在影响，也保守别个国家的疫情，早日来恢复正常。等一下，我会继续来听主你的话，也毋忘我拢会当好好啊领受，时常想起你的提醒，确实来运用伫我的日常生活当中。今仔日是少年团契的纪念主日，求上帝予我无论伫学业、家庭佮信仰方面，拢会当做好家己的本分。今早起，我安尼祈祷，拢是奉主耶稣的圣名来求。阿门。